Come on.哎呀，怎么屁股那么臭？你屁股好臭，还不是因为被刺了？哇，我都远程攻击你。好累哦，延迟很高。大家觉得我的刀不错的话，就给我一个订阅。笑了。哎，哎呦！这个判断力也邀请了，我邀请了，邀请有一次啊。在他来之前，等下我们就去玩枪新手了。邀请喽，大家坐镇。玩枪，新手。50年刀，然后第4个武器，你要什么就可以了。OK， 什么？What are you doing？ 蹲着，人机枪法。哎呦！因为手机的关系，我迟早也会用电脑玩的。哎呀，好不准。用拳头。全真皮不香。喂，这个你可以用镰刀了。你该讲用镰刀。我没有关系。OK， 新手。新手啦。新手。怎么可以这样啊？喂！你妈！然后还有另外一个。
哎，我都没跟你玩三个，等下换成新手。他又没有那个。大家要跟我学人机枪法。玩新手，再不玩你就要乖乖回去了，让你坐下。骗你的。喂。阿爸你。颗大便。啊，其实我是50哈了的，就是啊，他这个 stupid 啊，又拿那个，咦，来，喂，怎么开不了？我等你开哟。